BigBang 成员大声十七号在首尔举行粉丝见面会，带来多首 BigBang 串烧组曲，掀起在场 VIP 回忆杀。My brother. 또 저기 우리 쇼미도 와 있네. 괜히 지금 또 못 들은 척 하는 건데. 태양근 GD 到场，力挺 GD 的应援手服务中途不小心掉了，慌张的到处寻找，露出画面也被网友捕捉到。大声在演唱到 Still Life 时，大荧幕出现了台下的 GD， 让在场的 VIP 都相当激动。感人的氛围让现场 VIP 都忍不住哭了出来。唱到骨灰粉的爱歌《谎言》时 ，GD 一听到前奏，还一秒腿软。